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来 N 与 LM 频道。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任剑辉的戏剧人生。咁呢一集我哋就将会同大家分享任剑辉同埋阿白雪仙主演过嘅电影。咁一任剑辉同埋白雪仙主演嗰个电影咧，就包括有《福至心灵》，系1951年嘅出品，就系白雪仙、任剑辉、张英、周昆凌合演，《多情孟丽君》。1951年就是任剑辉、白雪仙、石燕子、王超武合演，跟住就是万花锦绣1952年的任剑辉、白雪仙、石燕子、新马师曾合演，为情颠倒是1952年的合演的，就有任剑辉、白雪仙、周昆凌和张英，跟住就是酒楼戏凤，是1952年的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欧阳剑、王超武合演，跟住就是戏迷情人，就是1952年的出品，咁就係由任剑辉、张活游、周昆凌、白雪仙合演嘅。跟住就係吕布戏雕闪，1952年出版。咁就係由任剑辉、白雪仙、刘克轩、张醒飞合演。跟住就是舞台春色，1952年出版，任剑辉、白雪仙、张活游、紫罗莲合演，火烧阿房宫，1952年，任剑辉、白雪仙、陆飞鸿、徐仁心合演，一对胭脂马，1952年，任剑辉、红线女、白雪仙、张英合演，歌唱十二钗，1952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欧阳剑合演，神妻无数，1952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陆飞鸿、欧阳剑合演，灵王念史，1953年出品，薛觉仙、白雪仙、任剑辉、欧阳剑合演，卖花赞花香，1953年出品，何非凡、任剑辉、白雪仙、罗艳卿合演，跟住第十五套就是《胡桃之粉客》，1953年，任剑辉、白雪仙、周昆凌、石燕子合演，跟住是《司马琴挑寡妇心》，1953年，任剑辉、白雪仙、欧阳剑、陈露华合演，跟住是《五间雕妻》，1953年，任剑辉、白雪仙、罗剑郎、郑碧影合演，跟住是《富士山之恋》，是1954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陈锦棠、梁醒波合演，跟住是《锦然同辉香雪海》，是1954年，任剑辉、白雪仙、罗剑郎、梁醒波合演，
跟住是《马姐女》，是1954年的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江一凡、胡枫合演。跟住就是《初为人母》，就是1954年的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麦炳荣合演。跟住是《遥红竹花佛前灯》，1954年的出品，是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郑慧心合演。跟住是《自梳女》，1954年的出品，是任剑辉、白雪仙、张英、梅尔合演。跟住是《春花日日红》，1955年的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郑碧影、苏少棠合演。跟住25是《玉女香居》，1955年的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陈锦棠、吴君丽合演。跟住《红运起当头》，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凤凰女、梁醒波合演。跟住是《好事成双》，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张英、欧阳剑合演。跟住是《陈姑追舟》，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余明合演。跟住是《日月重光》，是1955年的出品，任剑辉、白雪仙、胡枫、宋丹合演。跟住是《银河抱月》，1955年，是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林妹妹合演。跟住是《花都耳梦》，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凤凰女合演。跟住是《红拂女私奔》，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邵新权合演。跟住是《七世姻缘》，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新马师曾、方艳芬合演。跟住是《佛前紫梅花》，1955年，任剑辉、白雪仙、胡枫合演。跟住是《后窗》，1955年，咁就是张英、马思曾、容小意、紫罗莲、吴楚凡、白雪仙、方艳芬、李青、红线女、任剑辉、梅尔、卢敦合演。呢套系应该系筹款戏嚟嘅，又系《龙虎生歌戏凤凰》，1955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新马思曾、文良玉合演。跟住是《满堂吉庆》，1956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张英、梁醒波合演。跟住是《九子登科十状元》，1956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新马师曾、梁醒波合演。跟住是《杜十娘》，路寻百宝箱，1956年，任剑辉、新马师曾、白雪仙、李宝莹合演。跟住《公主刁蛮驸马娇》，1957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李海泉、半日安合演。《画女天仙》，1957年，任剑辉、白雪仙、谭兰卿、刘克宣合演。《唐伯虎点秋香》，1957年出品，
任建辉、白雪仙、梁醒波、刘克轩、欧阳剑合演。三审状元妻，1958年出品。任建辉、白雪仙、任冰儿、半日安合演。桃花仙子，1958年出品。任建辉、白雪仙、半日安、许英秀合演。可怜女，1959年出品。任建辉、白雪仙、苏少棠、半日安合演。紫钗记，1959年出品。任建辉、白雪仙、梁醒波、靓次伯、苏少棠合演。穿金宝扇，1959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半日安、李香琴合演。三年一哭二郎桥，1959年，任剑辉、白雪仙、任冰儿、梁醒波合演。琵琶巷口故人来，1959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半日安、林家声合演。九天玄女，1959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陈锦棠、梁醒波合演。跟住是思敲记，1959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半日安合演。帝女花，1959年，任剑辉、白雪仙、靓次伯、陈好求合演。芙蓉传，1959年，任剑辉、白雪仙、麦炳荣、李海泉合演。蝶影红梨记，1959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靓次伯合演。妻娘媳妇，1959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靓次伯、李海泉合演。夸凤成龙，1959年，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苏少棠合演。红梅白雪贺新春，1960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苏少棠、谭善红合演。西施，1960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梁醒波、陈锦棠合演。妻娇郎更娇，1960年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靓次伯、欧阳剑合演。云娘，1960年，任剑辉、白雪仙、靓次伯、半日安合演。香江花月夜，1961年，就任剑辉、白雪仙合演。跟住观音得道，香花山大贺寿，咁就系1966年嘅出品。咁就任剑辉、白雪仙、凤凰女、林家声等等合演。咁去到最后就系李后主啦，喺1968年嘅出品。任剑辉、白雪仙、靓次伯、梁醒波合演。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任剑辉的戏剧人生，今天就主要讲饮者和仙姐合作的电影。讲到这里也都完结了，喜欢这条片的朋友请你留言点赞分享这条片出去给其他喜欢饮者的朋友。另外也都希望大家订阅我们这个 N 与 LM 频道。好，我们下条片继续跟大家分享饮者的戏剧人生。好，拜拜。